嗨，欢迎收看 Speak Up。本周呢，依然为各位带来的是平价篮球鞋款哦。这位老兄呢，在今年遇上不少的风风雨雨，最近呢才又稍微呢可以恢复到球场上。不过呢，他被交易的传闻可以说是一直都没有停过。但不管怎么样，这位老兄他的明星鞋款除了低筒鞋之外呢，子系列的平价鞋款也免不了。我今天要为各位开箱介绍的是 Kyrie Flytrap 4代。一样的，我们会从设计科技实测跟价格来跟大家呢聊聊这双平民鞋款。在开箱之前，还是麻烦大家能够多多订阅我的频道，按赞分享我的影片，然后追踪 IG 跟 FB 粉丝团哦。那么就一起来看看这位呢今年遇上不少风波的明星球鞋子系列款吧。鞋盒的设计基本上是相当的简约哦，如果再简单一点来说呢，就很像平常我们购买看到的 Jordan 鞋盒。只是它的 logo 改为呢 KI 的设计图样，然后搭配的银色的颜色，其余的地方并没有太多的设计或者是琢磨。不过这样设计也好啦，确实呢就可以看得出来呢跟明星鞋款的差别，也符合了所谓子系列的特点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今天的主角吧。这双 Kyrie Flytrap 呢已经是第4代。首先在鞋面的材质上，它采用透气网布搭配的合成泡棉材质，呈现出一个前脚掌2/3较为单薄，而在后跟的1/3较为厚实的方式呈现。基本上就透气度而言，一定是没什么问题。反之呢，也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整体呢，它在鞋子的重量似乎是感觉比较轻巧。两侧呢也没有什么 TPU 的支撑片来包覆跟辅助。鞋带系统的部分，鞋带孔的两侧呢有着热熔材质的加强片呢来做强化。鞋舌的部分基本上呢厚实，不过也算普通啦。而延续到后跟的部分，也是没有什么支撑片或者是一些固定片，看得到可以再强化阿基里斯腱这个部分。所以听到目前为止，你大概可以感觉得到，这双鞋呢确实就是一个扎扎实实的平价鞋款哦。中底科技的部分，基本上呢是采用一般性的泡棉材质，看起来很像 Flyfoam， 也很像采用这种发泡性质的，但上面呢有着泼墨的设计，算是补足呢在外形上的一些视觉感哦。搭配的 Dream Air 的气垫，我相信呢这个气垫的大小跟范围应该是不多，或者是着重在某一个部分。再怎么说，它也是一双平民鞋款。如果是采用全脚掌的 Dream Air 气垫，我相信它今天的价位应该不止这样了。大底的部分则是采用我们常见的 XTR 大底，然而大底的纹路设计则是我想讨论的部分哦。波浪扭曲的外底图案，加上它刻纹的深度，我觉得在这个部分它是设计的还算蛮不错的。所以呢，上述总结下来，这个部分是否能够有效的呈现气垫的效果，然后呢，抓地力的反应又会是如何？等等，我们的简易实测的部分，再跟大家呢好好来聊聊。实测之前，我们一样称一下这双鞋的重量，单只脚的重量呢约在334公克，基本上不算太重。甚至以篮球鞋来说，我认为有一点点过轻了。很明显的，前面提到的在材质的部分，可能就决定了大部分的结果，也主导了这个鞋子的方向，也就是轻盈，反应又要快。而我们一样到了户外篮球场，透过呢几项简单的测试，来感受一下这双平价鞋款，且呢透过呢3个部分来分享给各位哦。在包覆性上面呢，我认为呢，受到材质的关系，显得呢有点头轻脚重，也就是说，它2/3轻量化的网布的鞋面材质显得较为薄弱，而后跟呢却又感受的比较扎实。然而在横移的移动或者是做一些脚步上的变换的时候，马上就可以感受到一些侧面啊，它没有很完整的保护，这可能是一不注意有可能会有扭到的风险哦。回馈度的部分，就这部分的感受跟前面也是有点相似，甚至我感受到它前脚掌的底部很单薄，这也是确定了 Dream Air 似乎都是集中在中足之后的位置。虽然这也不是什么不好的方式啊，但是有的时候打球偶尔还是会用垫脚的启动方式哦，不自觉的会显得前足这个部分好像直接就接触到地面，它没有一些缓震性。
所以整体凸显出呢鞋子好像有一点点前低后高的感觉哦。抓地力是我认为整双鞋的优势部分，虽然你可能会觉得XDR 大底好像没有什么好讨论的，但是我觉得这个部分就是因为它纹路的设计，还有它刻纹延伸到鞋头的两侧，所以稍微有 hold 住一些前面提到的缺点，甚至我觉得在运球的过程当中，时不时还是会有一些摩擦的声音出现。这个部分可能就是我认为整双鞋子唯一值得的优点部分哦。整体而言，这双鞋确实是一双平价鞋款，而且呢，你不可能奢望它有太多的科技堆叠，或者是非常好的设计点投射在这双鞋上面。对我而言，薄鞋身以及它的前脚掌所带来的感受，事实上是对我来说是有点扣分的。纵使在练习的状态之下，确实跑动跟跳跃会有一些莫名的不安全感。整双鞋呢，单靠的 XDR 大底以及纹路来 hold 住这双鞋的支撑性，也是会让这双鞋感觉使用上好像会比较辛苦一点。不过，如果你是以轻量鞋的穿着为习惯的人呢，还有你的预算可能有限，那我相信这双鞋呢，确实可以考虑哦。这款鞋目前你所有看到的电商平台呢，它都有贩售，甚至推出到第5代了。频道未来也会开箱第5代给大家了解。之前有网友跟我聊到说，他会不会就这样没鞋子啦？我认为是有可能的。如果一旦球队没有意愿续约，然后品牌商呢也因为形象的考量选择退出合约，确实在短期间之内要再看到他的签名鞋，我相信是有一些难度的哦。你觉得球星的言行举止会对你个人的消费行为造成一些影响吗？也欢迎你在影片的下方留言跟我讨论哦。今天的平价鞋款就开箱到这边啦，希望大家呢能够喜欢这支影片。最后还是要麻烦大家订阅我的频道、按赞、分享我的影片、追踪 IG 跟 FB 粉丝团哦。Speak Up， 我们下回开箱见喽，拜拜。